感谢你们，从歌舞9班到舞蹈 B4 班，从2016年到2025年，我们还剩11位同学，来得及好好道个别。我们结业了。我们在夏天遇见，就在夏天分别。结业只是一个新的起点，孩子们，保持初心，继续前行。送你们去舞动更精彩的未来，看你们去闪耀更广阔的天地。我会守候在你们来时的地方，见证你们的每一步荣光。相信未来人生的舞台上，你们定会光芒万丈。爱你们每一位，祝福你们每一位。B4加油。情人別後永遠再不來，無言獨坐放眼塵世外，鮮花雖會凋謝，但會再開，一生所愛隱約在白雲外。